你早上回去有睡觉吗？稍微调一下。因为不是早上才杀青的吗？稍微调一下。昨天那造型很好看。花上面有一个卡片。走了，拜拜。谢谢小明。谢谢。那个，欢迎回家。拜拜。拜拜。哦，对了，有一个事情啊，今天正好是我生日。啊，生日快乐！谢谢。